好，我是想念滋味特派员三立的主播黄诗婷。各位观众好，欢迎收看星期六一零零整点新闻，我是黄诗婷。你一定有看过主播播新闻，但是你有看过主播下厨吗？今天想念的滋味特派员是三立的主播黄诗婷，而他要来学习料理的对象，也是一位曾经在移民署新闻网播报新闻的主播黄慧慧。今天我也要找寻一位主播，他是美食达人慧慧。Hello， 思婷，你今天带我要去吃什么好料？我们要煮两道菜。对，那现在我们要先去市场。OK， 走。今天担任想念的滋味主厨的，就是来自印尼的华侨慧慧。慧慧来台湾已经14个年头了，目前结了婚，也育有一子一女。究竟今天她会带给我们什么印尼料理呢？那思婷，思婷，我们来这家买。哦，这家。对。OK。那老板娘你好，我今天要买那个土鸡。有。今天有土鸡吗？有啊。那好，我要买那个鸡腿的部分哦。一定要买土鸡吗？买别种鸡可以吗？因为我们平常都是用土鸡比较多，因为土鸡的话就比较好吃，土鸡比较好。对。我们的慧慧之所以要买鸡肉，就是因为她要做的菜是印尼麻油鸡，再搭配上印尼的家常点心印尼麻吉，一咸一甜的搭配，让人光是用想的就肚子饿了。哇，鸡肉买回来了，慧慧这要做什么？我们啊，今天要做印尼的鸡酒叫嘎枪麻。嘎枪麻，对，好标准哦，嘎枪麻，对。哇，我好期待哦，快快快快快！那我们先下鸡肉喽，哈、哦，不用加油，直接放。对，哇，因为这里面还有水分。哦，哇，我用小火哈。嘎枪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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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好标准哦。好，这个要炒到怎么样？没有，炒到水分有点干哈。然后因为那个鸡肉里面它有那个油脂，我们就把那个油脂逼出来，所以我们都不加油了。那我可以炒炒看吗？可以，来来来，这应该不用什么技术了哈。不用，就是一直翻吗？对，然后让它水分收干。那印尼什么时候会吃这种麻油鸡啊？印尼的那个客家人啊，如果做夜市的时候，就是会煮这道菜，一定会煮这道菜给那个做夜市的。那个妇女吃，对，没有坐月子也可以吃吗？没有坐月子啊，对，你就要来月经的时候也可以吃这道菜。Oh, OK， 那男生可以吃吗？男生也可以。再把鸡肉都炒熟之后，就要倒入米酒均匀搅拌。现场的香味到底有多香？你看我们诗婷主播手舞足蹈的程度，就可以了解啦。哇，有香味了，香味哈，然后炒到有一点熟了，然后我们再加这个我们印尼的独特香料要登场了。黑黑的这个是什么啊？这个叫嘎枪吗？啊，就是这一道菜的名字。对，嘎枪吗？好像茶叶哦、喔，茶叶是茶叶的味道，是吗？是它不是茶叶呢、啊，它不是茶叶啊。对啊，它是印尼的特制的那个客家的香料，台湾的麻油鸡再加上像茶叶的香料，哇，很令人期待，很有期待哈、哦。对，然后来我们来加这个，不要加太多，因为这个会苦啊，会苦啊。对。炒太久会苦吗？还是加太多就会苦？会苦。对，你要看颜色。哇，对，很难想象，很难想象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在印尼啊，都是客家印尼才会吃到这道菜。那你来台湾第一次吃到台湾的麻油鸡的时候，你感觉？有点不太习惯嘞。对啊，因为我平常我妈妈就是煮这道菜给我吃啊，然后你会不会很想自己再加这个绿绿的这个啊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OK。然后炒到这个香料已经很香了哈，然后我们姜放下去。哦，这时候才放姜。那这个给你放啊。哦，对，我来炒，你来放，好不好？哦，好。哎、欸，其实我不会做菜，那我用倒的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，就是全部倒下去。哇，你不会做菜，可是我看你还不错嘛。哦，我很会讲啊，只会讲不会做。诗婷主播跟我们都算是同路人，就是只会讲不会做啦。当鸡肉跟绿色的卡枪麻彼此进行完美的结合时，接着下来只要再次淋上香气四溢的米酒，并且放进电锅中焖煮半个小时，这道印尼麻油鸡就完成咯。在等待卡枪麻完成的时间里，诗婷主播则是要把握时间跟慧慧一起做印尼的麻鸡。知道我要做什么吗？要动手术了，对不对？慧慧是要动手术吗？啊、不是哎、欸，不是，你也带好了、啊。对啊，我们现在要做印尼的麻鸡。麻鸡，对，怎么看不出来
麻吉在哪里？麻吉，因为我们还没做啊，现在我们要叫你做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椰子粉。嗯，好香哦，椰子粉。那这是什么？然后这个是印尼的黑糖，它跟台湾的黑糖有点不太一样。所以是麻吉做好，直接蘸这个吃吗？还是这个要混在一起？我们这个两个要混在一起，拿去蒸。拿去蒸？对。啊，那麻吉呢？诗婷主播，印尼麻吉当然是要你等等亲手做啊，但是你别急嘛，你先帮慧慧姐把椰子粉跟黑糖均匀混合，这才是做印尼麻吉的第一步。加多少？哦，我们加进去好，好豪迈哦。对，好豪迈哦。来，因为我们要全部加下去，因为我们已经、对，那我们要搅拌，搅拌，对。其实是我妈说是说用手会比较快哦，那就用手啊，用手，对对，我们就用手吧。是这样乱捏吗？对对对，捏捏让它那个椰浆椰子粉跟那个黑糖混在一起。那你小时候会帮妈妈，妈妈在厨房做的时候你会帮她吗？长大以后啦，长大以后，对，小时候是没有，因为长大以后想说吼，想念妈妈的味道都可以自己煮那以前小时候没有这个观念嘛，就是顾着玩。对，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嘛。对，为什么要蒸啊？让它那个什么，那个黑糖还颗粒嘛，融，对，融化，然后这个椰浆粉都还没熟，这个还要再蒸。可以试试看吗？可以啊，试试看，迫不及待，这样感觉。蒸一下好了，蒸一下。那我们去蒸咯。就在慧慧姐把椰子粉跟黑糖拿去蒸的时候，我们诗婷主播表示她要正式开始大展身手咯。前面她都没有太出力帮忙，其实就是要刻意把全部的体力都留在她擅长的揉麻吉时使用。诗婷表示她揉的麻吉一定会让慧慧姐吓一跳。慧慧，我捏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还不错吧？这样好像不是很漂亮。不漂亮吗？对啊，不很漂亮，它那个样。那你来，立来，你们赢我吗？我觉得会赢你哦。我的在这里，这两个，没办法。那我们把它捏成这样。好，所以到底印尼正版捏法要捏成什么样呢？来了来了，我们是要用这个，用这个，对，那慢慢的这样，慢慢温柔的，温柔的，温柔的，对。再把它捏一捏，再压一压，就是这样。摄影师哪个比较好？好了，慧慧的比较好。其实麻吉不论是什么形状都没有问题，只要不要太薄就可以。如果你家里有小孩，还可以亲子同乐一起揉哦。麻吉揉好之后就要放入水里煮，当麻吉浮起来就表示熟咯。接着下来，只要把麻吉跟蒸好的椰子黑糖均匀搅拌，这道印尼麻吉也就完成喽！哇，开动了耶，可以吃了！哇，终于开动了，等一下就要很久了。哎，你们两个怎么在这？就在家闻到香味就过来了。对啊，我从香港就闻到香味。香港。然后我介绍一下，他是我的朋友，他是新北吴彦祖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是新北简曼书。是不是简老师你好？好了，好了，一起吃吧。这道我们先吃这个嘎呛吗？好，那我们请新北吴彦祖帮我们示范一下。吃完一颗。哎，那你好，吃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哎，这我煮的，你们敢吃吗？啊，你煮的。好吃吗？味道如何？好吃。跟台湾的香味又特别像，因为它是一种那个客家的那个香料，对。香料，对。所以它不是茶叶。它不是茶叶。真的。对。那不然来吃这道，这道应该大家都可以吃吧？这道对，因为客家话叫七霸，七霸，对，七霸。客家话的奇葩很像吗？奇葩很像，就麻吉嘛，就麻吉，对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哦，原来印尼话跟客家话有相同。那你们有注意到这个上面有一颗心吗？有啊，有啊，有啊，这心有点破碎。哎，我是说，果然是你做的，我就知道刚失恋。那我们可以吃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那你把我心吃掉了，你要负责哦。没有啦，他做的，时间可以抚平伤口的，会过去的。你赶快吃。好，那我来吃看这颗心。这真的你做的？真的，真的，做的很漂亮。全部都圆形，就这颗是心。对，因为它的爱心。嗯，好吃耶，好吃。我觉得很满足的感觉，因为台湾的麻吉都只有小小的，可是这个很大一颗，然后吃下去有那个蔗糖的香气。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等一下。有毒吗？太好吃了吗？好吃到仿佛到了海洋的感觉。好吃吗？
真的感觉旁边都海洋、椰子树、比基尼，还有沙滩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，真是太好吃了。但为什么会有海洋感觉？慧慧姐，因为它可能是椰子跟黑糖混在一起哦，真的哦，有海洋，有海洋，已经跟我们的人心合一了，一吃就感觉它的环境的所在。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两道印尼的传统佳肴，不但一解了慧慧的思乡之情，也串起了她跟在地台湾人的情感与欢乐。